哎，阿不急，要不？啊，没过。见侬。俺帮妻子的他帮嘛。见我，帮就是只能个帮人。那是的。哦，我有时偷偷的。哦。我很下了，他你这是那个情况。呀，去给。Let's go，走。爸爸开车。帮我去帮我开狗子。哎呀，你必须。哦不，还跟你？我到底电话呢？哦，到底说？这俺这多年不是的，这是不是个？听说过的哦。听着，就是，听着我那也是个。哦。那个给你破少的来讲，那是你要从建筑呢，假了。是的。咱那拉萨能着的，这当然是从家里从去跑马的，真的用。就这对拉萨说，当着老板弄提包人嘛呢？当着俺你日你话去做马夫呢，真着的，这拉些个子，这这叫这提包弄俺了嘛，懂吧？这是？这俺说你那个怎么做的嘛呢？哦，半大老板，老六口，提包东把家了口，这等着都记得了是吧？那真是俺这是讲究的家了。哦，是。我的公众可是我们老得别了几个人。是。哎呀，山东两地江前满路耶，我们中满青红多满耶，青红不中外同起来耶，我们中米切都菜起来耶，青红不中外同起来耶，我们中米切都菜起来耶。哎呀，我跟你说。哎呀不，这不去。是的。就这了。哎呀。拿吧。哎呀。来一个，那俺呀，那个你肚子里嘛苦，阿妈，我看下来的。啷个你干？啷个娘子干的？他还偷草嘛？真的干嘛子？哎呀，这起来的，阿妈特别是什么来着？永聪，杨总，你都掉。这侬娘搁了小子个当你啊，是要了嘴。哎呀，这公办弄成你了。他爹这么子，就那娘还是离你这的你久啊。你妈要认住就走了。这没有这个，那个里头。